问1749，魂体被送进阎王殿。判官：童子，这是兔子灵体。今天地府接到天界圣令，会让童子重游地狱，听审罪灵堕落地狱的因缘果报。届时管地狱的阎王爷会安排官差护送童子魂体去各大地狱听审。兔子灵体，我为堕落投胎，成为兔子前是泰国南北部小乡里贫穷人家的女儿。长大后学习成绩不出色，高中没毕业就出来工作。我喜欢唱歌，后来筹够钱，跑去马来西亚北部的一个 pub 做吧台歌手。这里是一个龙蛇混杂的地方，各式各样的人都有。兔子灵体，我年轻漂亮，歌声嘹亮悦耳，驻唱几个月就被 pub 老板提升成为正式歌手。人怕出名，猪怕肥，红了之后 pub 里面有人妒忌，有人替我开心。我没想到会遇到他，他很帅气，几乎每个月来 pub 喝酒听我唱歌。我迷恋他，和他一起也不是贪求他的钱财，我真的喜欢他。兔子灵体，我没有想到他会抛弃我，我这么爱他。我到他公寓住处哀求他不要抛弃我，我们发生激烈争吵，想到他的绝情，我就很恨，心里想着不如杀了他再自己自杀。念头一起，我就拿刀把他杀死了。等我清醒的时候，他已经死了。我不能接受自己杀人，就从公寓楼跳自杀。兔子灵体，我死后堕落地狱，在铁床及粪池地狱受苦 PUB 卖淫，地狱出来就投胎到兔子胎体。这是惩戒我用青春的外表在 pub 出卖肉体，破坏别人家庭乱淫的果报。不要去 pub， 那里不是好地方。我原本只是喜欢唱歌，就是在那里堕落，做错许多事情下地狱的。判官：阳间乱淫的场地 pub 等夜场是造作诸多罪孽的场所，在阳世提供这种色情的娱乐场所供人淫乱的夜场老板及股东死后是会下火烧地狱受苦，然后再依个人罪孽转送其他地狱惩戒，地狱出来再转投畜生。蝮蛇灵体，我来自 M5P 州，个性好打不平，长大后一个缘分进入司法部队，成为警官。过后才知道警队内部很复杂，不是我理想中伟大的职业。随着在位的时间越长，我和同部门其他警官一样，为了钱财名利，早已把当初的雄心壮志给忘了。我和属下们私下收受贿赂，为当地不守法的集团提供保护。我们拿着皇家的枪，背地里却做出许多违背国家法律的事情。从警队退休回 P 州老家休养，一日到河边钓鱼时，左脚打钩跌入水中，死后进入火烧地狱和粪池地狱惩戒我当警官时不如法的行为，贿赂及进出娱乐场所淫乱。地狱出来后转投蝮蛇，这是惩戒我为人蛇集团提供保护。其实这些集团做了许多伤天害理的事情，危害国家及社会安全。鸟灵体，我住在 M 国中部，生前是个富豪，喜爱女色，在世的时候包养数位情妇供我玩乐。67岁寿终死亡后，被鬼差带入 M 国地府审判，阎王让我投抱住地狱，惩戒我在世荒唐好色。地狱出来转投鸟类，这是因为鸟类虽然身形矮小，可是却贪吃和充满欲望，就如我在世为人时好色的德性。判官：邪淫恶习只会招致短寿福薄的果报，希望阳世的众生切莫贪图欲望享乐而堕落地狱，再转投畜生。听审结束了，可以回去了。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弟子：马来西亚180419。答：投鸟的人很多，因为鸟非常好色，欲望很重，大家真的要当心。有的孩子不当心，以为在人间做些事情没人管，以后死了全都会下地狱的。你们听了这么多，有没有感觉到一个人做错什么事情，下去之后就受什么果报？很清楚的。你在人间做错的事情哪件最大？
就让你到哪个地狱去。大家一定要警惕，有些人喜欢和别人吹牛撒谎，在法会现场还要嘻嘻哈哈，女人笑的声音很淫荡都会下去的。如果你在法会上这样，就是犯邪淫。要保持自己一定的尊严，让别人尊重你。笑也不能笑得太过分，吃喝玩乐都不能太过分。